忙啦！哦。海底城为什么不带我去？我为什么要在草原上看看？好，我走。换一个 BGM， 好赞哦！好。羊妹妹，羊，有人起床了，傻眼。阿姨。你叫安毛啊？没错啦。好，橘红色是不是？哦，是好，所以我要去找羊吗？羊，你看我手上有什么？你要不要跟我走啊？对，跟我走，赞啊，这么快呀？你就怪的。3只羊，看看我有什么？就要来，找过的。我有什么？被雪花草封的秘密草。
像有，这样算吗？没有啊。你再跟我说一句。四面包里四方。怎么样？怎么样？看你是喷你。他以为是叫希尔多，所以是修的吗？草原的领头，麦克昆哦。等，别烤。哈，凸出来的还是大出来的？阿嬷，亲爱的小卡朵，刚刚很刺激对吧？或许你有点害怕，不过我知道我的乖孙女很勇敢的。至于我，你不用太担心，这艘飞船没问题的，它可是经历过更艰难的考验。这块土地上的人们大多很友善，但有些怪怪的。我相信我们很快就可以会合，这是我们擅长的事。虽然我们距离很远，但我们的心紧紧相连。对了，如果看到地图碎片，记得要收集起来，它可以帮助你在这个世界探索。先这样，放宽心胸去冒险吧，爱你的阿嬷。哦，阿嬷在天上看着我。他都会换 BGM 很赞欸。你们是谁？哦，你长好像我。你长好像烫头发的我。
一路闻闻到帐篷。呀呼呼！所以就是看我想要先去哪里。植物就是河谷之光。不要，我要先找到。不帮你找，我要先找到。淹死我了！看着橘子，该想起阿妈的背影吗？好事多磨之金。哦，太阿妈了。好哦。哦，这样有通吗？哦，打草场。游走。我是小草儿。
你儿子叫我们看。跳藤，快屁树，好，我看完了，没有一个人的。没有，我从天上来的。我肚子饿了。强人本野，请阿嘎去森林找。阿嘎，阿嘎，阿嘎。去森林里找。这是阿嘎吗？不是。我闻一下，我闻一下。我怎么闻？我要怎么闻？在森林附近，什么意思？在森林附近。哇！要洗洗手手。Very well。
前门跟后门。给你上这个耶。哦，那他是不是跟我阿妈在一起啊？我阿妈也在天上飞哦。起床了。好。河谷之光，河谷之光。好。这我要一个有河。刷个有河又有路。会犬的时候就有越弄越帅。森林。草原。呵。这是路。哦，为什么前是什么？空中花园。哦。对。大家保持安静。不是啊。是你还没东西。留给有正确的方向。向正确的方向。源头的话，是源头。
这个往右边，这些水都往右边，这个水都往右边流，这样子。哦，你笑，没问题。可要转向，是正常的行为，不是吧？咦，什么？咦，跑了，所以他会，转去追他，有在质疑什么？是河谷之光的话，我会跑去哪里？这解开你是不是就会跑掉啊？这什么鬼？这样是对的吗？